欸，那你抓紫斑蝶是要给学生做观赏用吗？还是不是观赏，要让他们练习解说。哦，练习解说。对， 对。那所以会制成标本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没有做标本。哦，没有做标本。我们会做标记，就是用那个油性笔在它的后翅那边写上我们学校的代号，成功的代号是 CK， 然后再标上今天的日期，像今天是3月24嘛。那就会写 CK324， 然后这样子我们把它放飞之后就看它飞到哪里。如果说它往北部飞，然后刚好比如说像彰化八卦山啊，或者是说苗栗那边啊，有人抓到它，哎，那它就知道是从我们这边放飞过去的。哦，就是可以知道紫斑蝶迁徙的路线。哎，是这样子。的最大期大约是什么时候？最大期哦，其实今年有比较晚了，像以前如果说正常状态下应该就是3月20几号，有一年我们是拍到大概3月23号的时候量最大，但是今年可能干旱的关系，那它比较晚迁徙，然后这几天都是有吹南风嘛，所以他们是顺着南风这样子飞过来，它会比较省力，所以这几天的迁徙的数量比较可以看得到了，但还没有到最大量。也要怎么看呢？就是它那个蝴蝶，它有四个翅膀嘛，哈。那前面这个我们叫前翅，后面这个叫后翅。那它的特征就是在前翅腹面的中间这里有一个白色的点，好。那这个就是小指，它的口诀叫做小指点一面，因为它的背面这里它是没有点的，它只有外围的点，但是中间没有点，是雄蝶。然后再来它最重要的特征就是它有这个尾巴有毛笔器，好，这样有看到吗？毛笔器。那它这个毛笔器呢有两个作用，第一个作用就是它要吸引母蝶，那它生出来的时候会散发出它们特有的味道，那是属于它的雄性费洛蒙，然后那个味道就会吸引母蝶来跟它交配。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它为了要御敌，就是如果它有碰到敌人，它会伸出那个毛笔器就来吓他的敌人，这样子。嘿，所以他的毛笔器有这两个功用。像那个鸟类他们喜欢吃火的，所以他如果遇到危险他会夹死，就是躺在你的手上，你的手都不要动，然后他如果感觉到说安全了他就自己会飞起来，你看他现在在试探，然后就飞走了。这里面还有丝饰。哦，这讲到大声了。嘿，丝饰紫斑蝶有四种，那我们刚刚介绍的小指是最小的。哦，小指的虫。对对对，我们学校的数量是小指比较多啦。